全国歌友大家好，这里是空中霸王歌社基础歌的介绍。这一支是早期台湾歌灯的代表歌。大家可能很好奇，为什么我抓歌的手势是这样？因为我让大家看一下哦，你看。它抓在手上哦，就很容易想要挣脱。这种是恶劣气候非常敢冲的歌系，所以它本身有它的特征。他是一位老前辈，几乎全社都是养歌灯。本身这个歌系在他的歌社中是属于镇社之宝。非常典型的歌灯活动的代表歌，与次欣赏。它的语势非常的大件，然后排风也非常的明显，非常的漂亮。然后主饰这边也有昂换，就是红色的斑点，哦，很想挣脱。然后虽然是小型歌，可是它的肩胛骨也是跟钢铁一样厚实，硬邦邦的。然后肩胛骨也是很厚实、很粗、很短，然后又粗壮。活动的龙骨并不是非常的粗壮，可是它很硬，它非常的硬。哦，你看都会掉毛，一直挣脱。这种鸽子非常的不好抓。啊，你看，一直想要挣脱手中，然后反应也非常的灵敏。它在海翔，尤其天气非常恶劣的天气，浓雾，尤其是放飞地点是属于那个太阳没有出来，全天空就是雾茫茫，然后黑暗，没有一丝太阳，它是很容易判别方向。它本身的定向感非常好，所以才能在恶劣气候中脱颖而出。这种品系跟我叔叔的四山谁亚马也是非常的相近，它都是属于非常恶劣的天气才能脱拔而出。这种都是残菊博马歌系的一个特征，非常的沉稳。这一支是属于总攻，本色非常代表性的一支歌灯活动的代表歌，本身也有那个鱼鳞斑。非常漂亮的羽翼。一直想要挣脱手中，让你不容易抓在手，属于非常聪明又漂亮的种系。